是走遍中国300个城市的车牌旅行。我现在的位置是在四川成都，这里是成都火车北站车辆段的专用通道。大家也看到了，一台吊车机正在吊车。这是一列成都到北京西、成都到广州的套跑车。这个车的车底是 25T， 和 25G 相比，外观最明显的区别就是车门、转向架，还有就是裙边了。裙边是我给它取的名字啊，我也不知道和 25G 相比，车厢多出来的那一部分专业名称叫什么，有什么用途。这个车底的车门好像是电动开启和关闭的，开门方式和动车一样，是平移的，而不是向内开的。转向架也看不到弹簧了，装弹簧的位置呢，换成了一个看起来鼓鼓囊囊的像气囊一样的东西，有点像是一些高端汽车上才会采用的空气悬架啊，原理应该都差不多，应该都是用于避震的。成都这个吊车机啊，车厢出库的时候，吊车机是在第一节牵引的，也就是拉着车厢出库的。但是车厢入库的时候呢，吊车机是在最后，是推着车厢走的。我现在怀疑每一个进车辆段的车都是推着走的。我在攀枝花车辆段看到车厢入库也是推进去的。如果说是拉进去的话呢，车辆段后端没有预留转线的位置，车头就没法出来了。我还记得我第一次看到推火车的时候，那时候还小，对火车什么都不懂，我很诧异，咦，这火车怎么没有车头就能跑呢？太奇怪了。看到最后我才发现原来车头在最后。当时我还喃喃自语的说了一句现在想起来都好笑的话，原来他是在倒车哦。其实当时心里还有一个问题，就是火车头不在前面，那火车怎么认路呢？很明显，那个时候的我还不知道火车是依靠铁轨引导它行驶的，根本不存在认路的问题。我今天看到一条评论，说的是一个成都人分不清哪个是北站，哪个是成都站。其实关于这个问题啊，我已经不止看到一个人这样问了。在这儿呢，也跟大家解释一下，成都火车站现在有2个名字，一个是成都站，一个是成都火车北站。这2个名字指的都是同一座车站。其实官方的叫法是成都站，但因为成都站它的相对位置是在成都的北面，所以成都人慢慢的就习惯叫它火车北站了。火车北站这个名字其实是民间约定俗成的叫法。成都火车站的大楼上写的都是成都站，而不是成都北站。火车票上也写的是成都，而不是成都北。但是有意思的是，成都的地铁对成都站的命名却是火车北站，这就导致一些第一次到成都的外地朋友有些蒙圈。不是说坐地铁就可以到成都站吗？为什么我找不到成都站，只看到火车北站呢？今天跟大家解释一下，相信大家一下就明白了。